对于现在出现这种局面吗？失业率激增，枪击案激增，国内经济一塌糊涂啊，通货膨胀，美元现在不值钱，这是说明什么？特朗普当年给我们搞的贸易战现在才体现出来，什么叫杀敌1000自损800才体现出来。如果继续让他这么干下去，我们倒不下，倒下的是你美国。为什么？因为你美国那个叫什么，那个叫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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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叫什么，那叫重型工业也好，加工能力也好，你们全都是委托加工了，你美国的生产力生产能力没了。我不是开玩笑，你想想我哥说的有没有道理。你美国依靠的是 G 七国家，我们的金砖马上超越你，你们会觉得我这，你们自己看美国依靠是不是 G 七国家，就这几个国家在一起，这个整制裁这个整那个，金砖国家再有2年3年继续壮大的话，你美西方国家对我们的制裁我们可以微微一笑了。你会觉得我这样，我不开玩笑，因为我们所生产的东西，我告诉你，说实话兄弟们，随着我们的这个团队逐渐在壮大，我们可以完全可以自产自销了，而我们团队这些国家完全就可以在一起做买卖，忽视你美西方国家或者是你 GT 国家的各种制裁了。你会觉得我这样，你相信我，就比方说咱20个哥们在一起做买卖什么样，对不对兄弟们？我一个人在一起做买卖又什么样？就你这些国家说，哎呀，不跟老果做买卖了，你不跟我做，我还有20个哥们呢。我这20个哥们可都是互相依靠的国家，因为什么？因为都在受你美国的打压和制裁，所以说我们必须抱团来针对你们这些国家对我们的对我们的之间的一些制裁和围堵，对不对，兄弟们？所以说你们不要说，哎呀，美国怎么怎么好？我承认美国好，但是你记住一点，美国好那是过去式，而不代表它一直好。你就记住，兄弟们，人都是一样。谁也不能顺风顺水过一辈子。美国我不撒谎，你就从美国逐渐从特朗普那个年代和那个叫奥巴马那个年代往后看，他是一直在走下坡路。这就能说明什么？就是你现在谁上去，你想把美国再恢复到以前的那个年代，美国永远回不去了。美国的最佳国运期已经过了。我告诉你兄弟，美国这么多年你都看明白了，他主要靠的是什么？一战二战回首遏制全世界，威胁这个恐吓那个，回首领着一帮老弟整这个占着那个，上这个国家抢点石油，上那个国家搞个制裁，上那个国家占点便宜。他这个国家靠发动战争，靠单方面制裁与围堵打压熊别的国家，他导致这个国家壮大起来。现在全世界就像俄罗斯提出来的似的啊，终止单极世界，就是多极世界让在这个全世界发展。这就说明什么？你美国的机会越来越少了，而现在全世界都在干什么？抛你美元啊，不买你美元了，不持你美债了。这说明什么？美国的影响力已经跌入到极限了。你还想恢复到以前，你那是纯纯做梦了。为什么？就像以前似的，哎呀，美国不低头，不耷拉头，不点头，我不敢做，不敢那。现在你们没发现吗？想加入金砖的国家怕你美国不？你们说实话来，如果怕你美国能加入金砖不？我这人不说假话，你们想想果哥说的什么道理。而且你们也都知道，跟你美国成为敌人是一件非常可怕的事，但是成为你的盟友将是噩梦。为什么？美国就靠坑盟友才有的今天。谁他妈傻呀？谁眼睛不擦个血亮瞅你跟你美国混？跟美国混就相当于太监跟皇上混，混了一辈子懒着都混没了，那是真没了，兄弟们。你们自己看，美国就是靠坑盟友啊，谁跟他走得近，谁跟他走得好，他就坑谁。法国今年不是第一个站起来了吗？对不对，兄弟们？经济上就不跟你美国合作，为什么呀？因为你们美国搞的那个叫什么通胀经济法案，通胀削减法案，你这一搞，把我们整个欧洲的大型工矿企业全他妈干美国去了。为什么？你只要你这个国家的大型企业来到我们美国，我们不但减免你所有的费用，我们还给你无偿贷款，而且还给你补偿你建厂的费用，我们都拿。他们用这种方式把人家德国、法国、英国这些本土的大型企业全干美国去了，包括台积电知道的口个机。为什么马克龙来我们这儿签多少空客，宁可把他妈的这个生产线都运我们这儿来？为什么？他就知道，就算是放在我们这儿，我们是基于平等、互惠、互利啊，而不是那种什么居高临下呀，或者是什么我是老大，我得哈着你啊，不对等的方式，不是。随着你马克龙第一个看到，再跟美国合作，去你妈的吧！你们想想，果哥说的有没有道理啊？为什么法国人他第一个反应过来，而整个欧洲将来都会背叛美国？你会觉得老郭，我不相信你说的话。你听我给你们讲，
俄罗斯跟乌克兰这场仗打醒了很多欧洲国家。你别看他现在在军事上和经济上一直在支持乌克兰，为什么？因为已经打到这儿了，他们停不了。但是通过这场仗越来越打下去，欧洲国家就会看到真正的受益者那是美国。那基于他是我们的盟友，受益就受益了，能明白不，兄弟们？受益就受益了，你是我盟友，没办法，打呗，接着整。但是时间久了，你这个美国通过这场战争把我们的工厂又都弄去了，我们也得忍了，啊，也得忍了。为啥？你是俺老大呀！通过俄乌这场战争，你那也得忍了，整去了，对不对，兄弟们？回首呢，你让我们忘死制裁俄罗斯。本来我们这些国家60%到80%，甚至有100%的国家，能源100%依靠俄罗斯，而你用这种方式让我们摆脱对俄罗斯的能源依赖，什么概念？我们依赖了这么多年，回首你让我们摆脱对俄罗斯的能源依赖，听你的。你是我们老大，我们也得听你的。我们不买俄罗斯能源了。时间再过一年，你美国把天然气、石油的价格抬到了俄罗斯的4倍到5倍，电费原先1块钱，现在4块了。原先我交一个月100块钱电费，我现在得交400。我洗澡，我只能洗卡裤裆，别的地方不能洗。为啥呀？水费太贵。为什么？制裁俄罗斯造成的。你想想，兄弟们，时间久了，就算是波兰啊，以及欧洲这些国家，这些领导层们不做出任何决定，百姓他傻吗？你想想果哥说的有没有道理？时间久了，让欧洲人就会认为我们能源上得依靠美国，经济上得依靠美国，军事上还得依靠美国。那我们是什么呀？我们是不是就是美国的殖民地了？我们是不是把篮子全放在一个鸡蛋我们是不是把鸡蛋全放在一个篮子里了？如果美国将来有一点跟我们有一点不友好了，咱们什么都没了，军事上不管了，经济上不管了，能源上我们也完蛋了，那不就是彻头彻尾的被这个美国可殖民了吗？你看看我们国家是怎么干的。我们在沙特呢买能源，委内瑞拉买，伊朗买，俄罗斯买，这个叫阿联酋买。为什么？就这些国家，你任何一个国家跟我们装逼，你可以拿能源做武器，但是你做我身上一点鸡巴用没有。为什么？我们绝对不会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你说欧洲人傻吗？你们想想果哥说的有没有道理？来，本身我对你美国的依赖，哪怕就是军事上的依赖，不能形成所有的经济上、军事上、能源上全依靠美国了。你告诉我，兄弟们，跟殖民有鸡巴关系了？有跟被他殖民还有什么差距了？所以说你欧洲人，你给他时间。现在有很多人，我也跟你说说，欧洲的领导层们，就是各个国家领导层已经看到这一幕了，但是他们为什么还不改变现在的这个行动路线？你知道为什么？他们怕下台。我就跟你们说实话，他们不傻，他们全看到这个路线了，也看到美国的这个路数了，但是他为什么不敢终止与俄罗斯的对抗，不敢终止与美国的合作？就是因为他怕一旦要是公布出来了，我们现在对俄罗斯的制裁失败了，这些事都是你搞出来的，那国内内部包括他的反对者们是不是得让你下台呀？你给这个国家搞成什么样了？所以说他为了保住自己的位置，他们都欣然的不敢接受，不敢承认我们对俄罗斯的制裁失败了。为什么？他为了保住他的这个官员。你果哥说的要不是肺腑之言，我说的要不是现在这个现象，我他妈都是你们养的，他们都明知道，但是就是不敢承认，不敢像马克龙那么敢承认罢了。你们会觉得我不信，兄弟们，你就记住，我曾经在这直播间就跟你们讲过，这场俄乌冲突打来打去，你就记住，北约不会解体，但是欧盟必将解体。为什么？时间久了，你们看，真正这场俄乌冲突打来打去，美国也没咋地，俄罗斯也没咋地，结果欧盟照嘴巴子，说明什么？说明俄美之间有个共同的默契，在收割你欧盟的经济实力，工厂都打没了，全干美国去，你要干黄了也印，都干美国去了，武器全要乌克兰这个大坑给你干没了。我说对打个对，能源俄罗斯还跟你们是不友好国家，不卖你了，结果美国说多少钱卖给你们，你跟狗一样搁家等着。哎呀爷爷，快给我点吧，我媳妇搁家烧火都烧大腿了，啥也没有了，还得求着人家买呀。你们会觉得老果你说的有道理吗？我告诉你什么，你在别的这边根本听不到这些东西，没有人去跟你们讲这个。我说的全实话。我为什么我说打来打去最打醒的就应该是欧洲人？为什么欧洲人现在反应不过来？不是反应不过来，是他们不敢面对这个事实，谁也不敢去承认，谁也不敢去用这种方式像马克龙大胆的说，我就不跟你做买卖了。
谁也不敢，马克龙是第一个人。所以说我挺佩服马克龙，知道不行吗？你别觉得我哥说这些好像是在埋汰这帮人，你们相信我，就是将来的欧洲，你就记住兄弟们，曾经的啊发达国家都在欧洲。你看这些国家有多少发达国家，基本都在欧洲。你瞅着吧，俄乌不用多再打二年，我就告诉你兄弟们，欧洲的经济原先说看德国，再打二年，如果德国跟我们继续合作，欧洲经济还能看德国。如果德国要是迫于美国压力不跟我们合作了，德国就是个懒着了。德国现在靠谁啊？你们自己说，德国之所以现在搁那嘎挺着呢，我德国就是欧洲经济还得看我德国。德国的各大就是这个汽车行业、零部件行业、重工行业，没有我们，德国现在也是跟法国一样嘚儿逼喝。我不是开玩笑，他要离开我们，为什么美国给他施加那么多压力？他还力挺我们，为什么？因为他知道，如果我要是什么就受美国压力之后，去你妈，出门都得要饭去。我跟你说实话，为什么他我们在养活德国？我这不是开玩笑，也不是埋汰德国。我告诉你兄弟们，唯一一个我们国家让德国的这些汽车行业是发大财的国家。为什么这么说？其他国家为什么德国不愿意跟他们合作，把厂子建在其他国家？也有，因为好几十个国家都有美这个德国的一些什么宝马、奔驰的这些代工厂。唯独在中国它是最赚钱的。为什么？第一，我们的人工利用率是最廉价的，就是我们的工人工资是最便宜的。德国人一天上班可能得1000到2000，我们100-200就够了，最多300-200的，但是德国也没有1-2000块钱你顾不下来。我们的人工超级便宜，我们给他的政策非常便宜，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我们给你生产完汽车，你们基本不用外销，我们中国市场基本就给你包了。你妈了个逼，你上哪找我们这个国家去？我说对打个对，真的，你们自己上网查，什么德国宝马啊，这个宝马奔驰是不是搁我们这块生产完，基本都让我们给消费了，都让我们给买了，做完不用出口，咱们国内就给他包了。你上哪找我们这个国家？所以说他不背叛我们，这是有原因的，不是基于别的，基于我们给他带来的利益啊，利益。